些曹难人，平日里情深似海，一遇到点挫折就翻脸无情。俗话说得好，男人的嘴骗人的鬼。你说这世间之人相爱本就实属不易哈，那怎么就不能排除万难，克服困难？打死了，给我闭嘴。道公，我们怎么找错人了？管他呢，给我上。你为何要走？脚长在我身上，我想走便走。你别任性了好不好？你们男人理亏的时候就说是我们女人任性。那你想姑怎样？等你想清楚你到底喜欢谁时候，你再来选我吧。姑为什么要想清楚呢？姑喜欢的从来都是你，不管你是三妹是四弟还是阿妈狗，甚至是叶昭南，姑都喜欢你。哼，姑的女人谁都不能碰。